中央设计者赖延熙台北7日电，有鉴于2019新型冠状病毒感染的肺炎，武汉肺炎疫情不断扩散，大陆委员会今天下午宣布暂停小三通客船往来，并自10日起实施。2019新型冠状病毒感染的肺炎疫情趋严，金门、马祖地方政府纷纷建议暂停小三通客船往来。大陆委员会今天下午以书面形式宣布，因武汉肺炎疫情升高，政府强化入境管制，暂停小三通客船往来，但基于在陆金马棚民众返乡需要，相关措施将于10日起生效，后续复航将视疫情状况再评估。陆委会表示，中央流行疫情指挥中心4日已决议，入境前14天曾停靠中港澳地区港口的邮轮，不得停靠我国港口。金马小三通客运航线前虽已采取减班措施，但据内政部移民署初步统计，1日至5日，金门小三通平均每日入境数约425人次，马祖28人次，旅客主要为